入围的有音效奖入围的有你喜欢无糖的？我今天喝翡翠流。安琪、李明慧、大城小时光、高雄广播电台、珠红茶。吴昆龙、林宪宏、林子玲。假日听电影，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高雄广播电台。崔喜、张芷蓉、宋嘉荣、范维珍 ，Listen。看得见的广播剧，国立教育广播电台。你一定会记得。康和祥，精灵学习日记，谁偷走了我的字？内政部警政署警察广播电台。还是以为他黄新凯、施孝天、陈瑞兴、吴俊德、江信义，空中故事馆，大部分解开始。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台中广播电台。音效奖，得奖的是安琪、李明慧、大城小时光。刚刚麦克风太高了，我这次有记得调整。好，谢谢，再一次的谢谢评审，也要再一次的谢谢高雄市政府新闻局，还有高雄广播电台的长官跟同事。然后我特别要谢谢政大广电系的老师，包括陈柔珍老师、钟世芳老师，还有坐在台下的咖啡猫杨银珍老师，以及郑华助教。谢谢。那每一位老师都给我很大的启发，而且我也很谢谢他们愿意让一个硕士已经念很久的学生去修大学部的课。谢谢他们不离不弃，然后也帮我建立自信心。那刚刚在节目中场有那个入围者的 VCR， 那主办单位问我一个问题，就是说，广播金钟奖的音效奖对于声音设计从业人员的意义是什么？那我的想法是，电影跟电视的音效是声音在服务影像，那广播的音效是声音在服务声音，声音自己可以是主角，可以是配角，可以在里面婉转。那所以我很喜欢这样一个100%的声音工作。我甚至觉得在广播的世界里，或者在 Podcast 的世界里，声音可以就是站出来当主角，节目的企划可以以声音的属性来出发。这样一来，不管是广播还是 Podcast， 在内容上都可以有更多的发挥。那这也是声音媒体才做得到的。所以谢谢广播金钟奖，谢谢所有的声音。